各位海内外的国人朋友，两件大事，一个是澎湖渔船呢大进满88号，就是昨天晚上8点多，在金门的外海进入的中国领海之后呢，越界捕鱼。中国的海警船呢随即靠近，拍照之后呢强行登船。海巡署派出2艘，那么海巡艇前往救援，一度跟7艘的中国海警船来对峙。这个事情我们应该怎么样看？那农业部也证实，另外一个消息，这是今天我同样要告诉大家，这是在6月22号，我们在讲这个澎湖的渔船来到金门的外海，但是金门在6月22号呢，也就是大约是在10天前呢，6月20号在金门发现什么一只海漂的猪尸，经过了检验之后呢，6月26号确认非洲猪瘟病毒核酸阳性，这是今年金门的第一例，所以从6月26号开始到7月1号，整整有1个礼拜的时间，金门的猪只跟猪肉产品都是暂停输往台湾本岛跟其他的地区呢。我们应该怎么样看这个情势发展呢？来，今天邀请到民进党中央政策会执行长王义川川哥来到我们现场，来，川哥晚安。好，小玲姐大家好。来，在金门的外海。但是发生现在被中国强行带走，最新的情势现在目前怎么回事？好，这是一艘澎湖籍的渔船，那它跑到了这个金门跟中国的晋江的外海去那里作业。那这个海域其实已经被中国宣告，就是说在5到8月这里是不能捕鱼的。不止台湾渔船不能捕，中国渔船也不能捕，就是跑到这里来的中国海警一定会抓人。那这一次这个案发的这个现场啊，其实是在中国的海域里头，就是说这个以他们晋江啊，就是中国领土这个晋江海域内啊，12海里内，这才11.2海里，所以这一艘所谓澎湖籍的这大进满这艘渔船是跑进了中国的领海。好，那跑进中国的领海呢，中国的这个他们的海警当然执法那同样我反过来，今天有人在问说，那如果中国的渔船跑进我们的金门、连江跟这个澎湖的我们认定的领海，我们抓不抓？我们当然也抓。所以去年在澎湖也有中国的渔船越狱跑来我们的领海，但我们也是把船带回来。那带回来之后，就透过就是说两岸呢有很多这种协调协商的机制，了解完之后，然后就会放人放船。这个是惯例上是这样。那这一次比较特别的是说，大家就问说，这澎湖籍的渔船或金门籍或这个连江籍的渔船，为什么在这里捕鱼以前没事？都要记得就是说，当中国他要统战台湾的时候，他跟这个渔民讲说，两岸一家亲，这个是中国领海，你们也是中国人，所以我让你们捕。但是5到8月不能捕。那我们这个澎湖籍的就跑去人家所谓的领海内了。那这一次他要执法，他当然可以讲说，5到8月不能捕。可是，在我们的这个渔船跑到人家领海内的这件事情，我们的渔船当然也会有错误。可是从昨天晚上开始啊，包括这一个部分的媒体就开始操作什么事呢？操作说，为什么以前到这里捕不会有事为什么这次有事？就是要教训赖清德，就直接把他导到那里去了那当然就是说这个事情，今天经过昨天晚上到今天的所有的厘清，就是确认这一艘渔船跑进了中国的领海，那被中国海警带回去。所以现在是船跟人，昨天深夜通通被带回中国的福建吗？全部都是吗？对，带回福建。对。那你说这个是首例吗？不是啦，就是你只要跑进别的国家的领海，一定会被带去嘛。我们的渔船跑去菲律宾的领海去给人家抓鱼，也是会被带走嘛。所以是我们的违法在先了。对，就这艘渔船已经就是说跑进了人家12海里的这个海里的。所以各位看这个黄色是我们的海巡这个红色是中国的海警。案发的时候状况是这样，可是呢，大概过了1个小时，这些绿色的全部是中国海警。他们很快就集结那这个黄色的是我们的海巡。那在这个地方1小时以后，我们的船已经被带到这里来了。当然，我们就会不断的广播说，因为
他们带过来的时候，也会进入到我们认定的金门的海域里头，所以我们的海巡也会提醒他们说：“你们跑进来我们的范围里头，请你们马上离开。”但是后来他就被带回所谓这个晋江的这一个应该是个港口附近的港口，那现在就留置在这个地方。所以海巡署所公布的照片，你看中国的，这应该是海巡署在公布了在昨天晚上的画面。这一艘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大金满这一艘。澎湖籍的渔船，那这大金满这个渔船知不知道那里不能去？知不知道现在不能去？当然知道，因为我们的农业部的渔业署早就发文了，发文给所有的全国渔会，请渔会转给全部的渔船，说这个哪一个北纬几度、东经几度那个位置，请大家不要进去，因为已经被中国宣布这一段期间是不能进去捕鱼的。那这艘渔船越界跑进去捕鱼，那接下来当然站在我们中华民国的立场，我们当然希望他们人跟船能够赶快回来，所以现在就透过两会的机制，两岸有各式各样的机制。两会的机制现在运转的状况怎么样？你会不会这现在是最棘手的问题？这一定要透过两岸之间的一个机制单位，总是有一个处理方式。可是你会发现这几年来，两岸过去可以处理这些事情的机制，是不是也呈现有悬档，甚至根本没有办法运转的状况？也不会啦，不会，就是说，像这种题目，这一个我刚刚有提到，就澎湖，我们在去年也是把中国的渔船带回澎湖那去年24海里以内，我们带回来就有13件。根据这个澎湖的杨耀立委因为他在地立委，所以他也不断都在协调，就是说我们的船被带过去了，然后他们的船跑来我们这里了，我们把它带回来了。这个都是两岸都是有机制进行相关的这个调查完成之后，那自然就放人跟船，那就放回去。那这艘船这次里头上面有2位台湾的船长或渔工，那有3位是中国籍的，所以这5位现在都还待在福建。对，那这个机制。各位可能就是说，就是觉得说现在两岸关系这样，那会不会有这个，就是这一群人就回不来？不会啦，因为这个是每天都在进行的。两岸其实这一些所谓的民间的这些机制，其实一直都有在运作所以现在就透过惯例上我们的处理的方式，但是最近这1-2个月，中国对他们的领海相关的执法是变严格，这个是确实的就是说，你只要跑进去他们认定的领海，他们的现在动作是越来越大这个是根据目前看到的资料是他们的动作是越来越大，所以但是不是只针对台湾他们对日本也是这样的一个做法。你怎么样来看现在处在尤其是离岛，距离跟中国之间互动相对是非常频繁。6月22号说在金门，在今年来首度发现这个海漂的这个猪尸，后来当然检验之后发现它就是一个非洲猪瘟的一个阳性。对于其实农业部的这种动植物的防检署来讲，其实这是一个大事，他们采集这一个检体之后呢，立刻把它就地去掩埋。可是同样也面临到。这也是现在两岸处理的机制当中另外一个破口跟僵局吗？对，没有错。我们现在其实有去过金门，或者是去到金门一定都会去小金门嘛。对。那小金门的对岸那个厦门，其实看都看得到。我们如果手机到了小金门、金门，我们收到的讯号很多是中国的电信公司。那这距离非常的近，所以刚刚小金姐提到这个猪只，这个海边一丢，飘到。金门或者是小金门或者是连江就是我们的马祖，其实这个基本上技术上什么各式各样都不困难，但是因为金门跟马祖离中国真的非常的近。我刚给各位看这个，光这个我们黄色3艘是我们的，可是这个地方中国的海警人比较多为什么它比较多？是因为这个就在他们的领海里头嘛。那可是我们要跟他们很近各位看这张图，这是小金门，这旁边就厦门这黄色是中国了，这样。然后呢，这个是其实都很近很近，所以你说这金门跟厦门之间，跟这个或者是跟这个晋江，或者是我们的我们叫做连江，其实在中国那个我们的马祖叫连江，对面也就叫连江他们中国叫连江。这个其实对台湾来说现在是蛮棘手的。